样子的裁决有公正吗？这个社会还有公理吗？讲到一度哽咽，痛批台中市选委会政治追杀，基进党组织部主任李宇珍如此激动，正是因为这件事。去年陈柏惟罢免案投票日，许多投开票所外，除了有人拿摄影机录影监视，还有人拿计数器点人头，甚至还有人坐在投票所正对面，随时紧盯，就怕罢免方出奥波。李宇珍当时也赶紧po文呼吁，直说需要大家帮忙监票，保护乡亲投票自由。但没想到这篇po文却让李宇珍被裁罚，受到台中市选委会这样子的秋后算账。政治追杀，我将会向台中市选委会提出诉愿。说什么就是不服裁决，因为台中市选委会接获民众检举，判定李宇珍po文涉嫌煽动反罢免，影响投票行为，一罚就是50万。罗秀文，你还串讲，这是一个不公不义的政治判决，就是干嘛那大事？没有看到台中市政府有任何收敛或者是调整自己应有作为的步调，这件事情我们非常遗憾。都是属于合议制的部分，如果受处分人不服，行政处分由原处分机关送上级机关来提起诉愿。面对批评，台中市选委会强调裁罚完全合乎规范，但呼吁监票就被罚50万，确实让李宇珍难以接受。三立新闻黄大峰、周凯台北报道。